还在笑呢。安娜，安娜呀！大家好，我是玩具探索生活的凯莉。今天，佳佳，我们探索迪士尼玩具。那么，探索开始。朋友们，今天凯莉带来了很多迪士尼朋友，还带了米老鼠的装饰，怎么样？可爱吗？那现在开始，我们看一下公仔。首先看一下这个，佳佳，看后面的话，这里面会出来很多公仔，一共有78个公仔。这里面有《冰雪奇缘》的艾莎，哦，还有摩雅娜，还有米老鼠呢，还有雪莉，等等等等，有很多很多迪士尼的朋友。好，我们待会儿打开来看一看。哦，那下一个我们看一下这个迪士尼玩具，这个城的名字叫冰雪王国的冰城。艾莎呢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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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地方就是在这个城里面，有安娜，哦，还有哦雪人朋友，哈哈，我们就先打开这个看看吧。这样看这个的话，哦，这里可以制作属于自己的世界，还有秘密之门，还有冰秋千、冰阶梯。哦，秘密之门应该就是这个吧？那我们就把这个冰城打开看看吧。Let it go 呀！哇，朋友们看一下，箱子里的冰城制作完成了。这个城的特点是像这样，将。可以按照自己喜欢的建筑摆设，可以把下面的建筑摆在这里，这样就变成更高的建筑了。还可以把这个建筑摆在旁边，朋友们可以按照自己喜欢的随意摆放。这里还有一个阶梯，阶梯呢可以这样摆放在旁边，将将，像这样摆设。还有凯莉比较好奇的是，刚才有一个秘密之门，打开秘密之门的话会有什么呢？我们来打开一下看看吧。打开的时候转动这个把手，将，哦，打开了，哦，这里面有艾莎和奥拉夫。你好，艾莎，但是不是艾莎公仔，而是图片。然后看这里的话，还有秋千，哦，公仔安娜在上面可以荡秋千，放进去之后。摇摇晃晃可以荡秋千，哈哈！安娜在笑，安娜，安娜呀，安娜！啊，原来你想滑雪呀？这里有雪橇，安娜和奥拉夫可以一起玩。咻咻咻咻，坐滑板真开心，真开心！这里还有用冰制作的沙发和胡萝卜，虽然箱子很小。但是里面有很多东西啊。那么我们把安娜和奥拉夫放在城楼上面，就这次，哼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期待已久的迪士尼玩具的公仔。看这里的话，打开门就可以找到公仔啦。仔细看的话，这里有一条线，所以是可以把门打开的。那么凯莉按照这个线咕咕咕来打开一下。凯莉刚开始看的时候，1、2、3、4，这里有4个门，所以以为打开里面会有4个公仔。哇啊！打开大门以后还有许多个小门。那么我们首先来打开最上面的门。嘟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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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哦！打开门之后有一个包装的袋子，这里面是不是有公仔啊？第一个公仔是，哦，《爱丽丝》里的白兔先生，叫叫叫。第一个是凯莉特别喜欢的蹦蹦跳跳的小兔子，出来了小兔子，太神奇了，出来了我最喜欢的兔子。接下来看一下第二个朋友，哦，哎呀。什么呀？我们把它拿出来了。拿出来之后，可以看到旁边还有窗户呢，真神奇啊！窗户还可以打开呢。那么第二个，哇，高飞，奖奖出来了，高飞，
这几个公仔对比看看的话，有一个特点，就是眼睛都特别大，然后还发亮呢。第三个是，哇，出来了长发公主。长发公主大家都认识吧，眼睛真的很大。朋友们，这78种公仔的话，可以看这里，1、2、3、4、5，一共有5个版本。长发公主是绿色版本的，第三个出来了绿色版本的长发公主。看这个的话，啊，这个里面有一个小册本。哦，这么看的话，哦，有许多童话故事的公仔，每一个地方的公仔都能在这里看到。好的，那我们继续来打开看第四个公仔。哇，这是最特别的，朋友们，在小熊维尼里，别的朋友都是红色的，这个是最不容易出来的一个公仔啊，但是被我抽中了，太幸运了。凯莉在小熊维尼里最喜欢的就是伊尔，伊尔太可爱了，别的公仔没有毛，但是伊尔公仔身上有毛，滑滑的，滑滑的，毛茸茸的，摸起来真可爱，哇，太可爱了。这样的话一共出来了4个公仔，那么最后一个最大的，让我们期待一下。哦，什么呀？哦，啊，朋友们，这里还有可以把公仔摆放的盘子，可能是要放这个公仔的，来看一下。哦，是什么呀？哦，是一个戴眼镜的公仔。等一下，凯莉好像在哪里见过他啊，盖比特爷爷。哦，看这里的话，这里写着盖比特爷爷啊，漫画里的和公仔有一点不太一样，我觉得在哪里见过，就是想不起来，原来是因为这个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把这5个公仔一个一个的放在刚才的冰城里吧。呀，朋友们，凯莉把这些公仔放在了冰城上面，是不是很可爱啊？还有，凯莉把刚才的胡萝卜给了白兔先生，哇，太漂亮了！朋友们，下次凯莉要把其他的78种公仔都给大家看看，到时候再期待一下哟。朋友们，那么下次凯莉再带大家玩更有趣、更好玩的。朋友们，再见。